看这台车的排气管子呼呼冒蓝烟，排气管子冒蓝烟就证明这台车烧机油非常严重。此台车的发动机不但烧机油，而且发动机还会传出咔咔咔咔的异响声。车辆到店，我们首先检查这台车的发动机机油缺不缺。经过了拔掉了机油尺，机油尺啊一点机油都没有了，机油都跑没了。这台车的发动机差点站缸爆瓦了。那么导致这台车发动机烧机油的主要原因不是发动机，而是后方这个配件，它的名字就叫做缸盖供油电磁阀。这个电磁阀一旦堵塞了，就会导致发动机烧机油严重，以及发动机出现敲缸式的异响声。缸盖电磁阀轻易是不会坏的，它出现了问题就是内部有滤网堵塞，就会导致发动机出现各种故障。作为一名汽车修理工，你必须得了解汽车上每一个配件的工作原理，才能去给车主修车，要不都是乱换配件。这台车就是一个非常简单的问题，就是缸盖的供油电磁阀内部的滤网堵塞了。我们可以清晰的看到，这个滤网内部已经被积碳堵得死死的。此台车平时要不就是加了假机油，平时再就是用了矿物质机油，产生的内部出现了油泥。我们只需将内部的滤网进行清洗，就能解决此台车的故障。在这里就提醒老铁们，修车一定找准家。像这种故障看起来很吓人，但是维修起来很简单。如果你到了一个不专业的修理厂或者黑心修理厂，他会直接给你做大修，更换钢筒活塞适配套。修理工修车，你必须得做到哪坏了咱就修哪，千万不能给车主乱更换配件。今天这台车的故障，我们就以不换件的方式把问题给车主大哥解决了。不管你是什么发动机，发动机上面都有这么一个滤网，我们必须得做到及时进行清洗。此台车的车主大哥本来以为想到我店里来做发动机大修的，结果没曾想，经过我的检查，毛病既然如此简单。下面我们就将这个缸盖的供油电磁阀给它安装到车上，咱们准备一起来看效果。我的维修理念就是以修为主，尽量不换。说我为老铁们省的钱，你们回家买点肉包点饺子吃，它不香吗？有的老铁不知道我修车的位置在哪，今天我告诉大家，只需导航搜索辽宁省盘锦市海源爱车人汽车维修中心，就可以准确的找到我。现在修车也不需要预约了，你们有车的问题尽管来找我，同时也会在每天晚上的8点10分为大家直播讲解汽车故障。左上角直播预约点一下。下面咱们启动发动机来看一下效果如何。听这声音多完美呀！之前的敲缸的异响声也没有了，发动机着火的声音非常的好听。再来看一下尾气的排放，排气管子现在也已经淌水了，之前冒蓝烟的故障已经没有了，不烧机油了，尾气燃烧也好了。就是这么一个简单的故障，何必要修的那么复杂？看这水淌的哇哇的呀！我这种维修的方法，老铁们你们看了满意吗？